朋友今天送了一条人工养殖的鳄鱼，让老雷做一下。老雷一看，比你个子都高。100度的开水，先把鳄鱼的表皮这副铠甲先去掉。哎，做个美甲。你看啊，这边肉多，烧一个；这边肉薄的被烤了、腌了、烤了，这个头蒸了。这肉真多呀，全是肉。